OK，我现在要教大家要怎样去切换那个 AHD camera 了。这家是 T3L，OK。那如果有一如果你们安装了 AHD camera 有遇到就是讲说倒车的时候没有影子的话嘞，我教你们怎样去做 setting。OK，现在 go start 倒车。OK，当你一倒车过后会遇到这样的问题，就是讲说没有影子那些，不用紧。随便一个屏幕按久一点，然后有一个齿轮，那个齿轮你按下去，它就会出现这个东西。你选 camera，OK，它的 setting 是 CVPS 吗你 setting 选这个 AHD720，OK，它就会出现这个影子了，就是这样子而已，Thank you。